10月的经济数据公布后，很多观察者的第一反应不是意外，而是终于露出原形了。这并不是一种情绪化的悲观，而是一种数据逼出来的冷现实。官方数据自己都压不住了。本来金九银十应该是制造业最旺的季节，但国家统计局却在最需要好消息的时候，端出一锅刺骨的冷水。全国规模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同比下降 5.5%， 5个月以来最差的表现。要知道9月工业利润还大涨 21.6%， 是2023年11月以来最亮眼的单月增幅。前脚刚刚冲高，后脚就直接跳崖，这并不是普通意义的波动，而是趋势反转的典型信号。就像一个刚刚从水里挣扎出来，换了口气的人，下一秒又被重新按回深水区。利润暴跌意味着什么？不是数字的问题，是结构的问题。10月工业利润下降 5.5%， 一个月的增幅把之前的增长彻底吞掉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1至10月累计利润增速只剩 1.9%， 几乎被腰斩，已经低于前9个月的 3.2%。对于中国这种高度依赖规模效应的制造业来说， 1.9% 的利润意味着赚的钱不够覆盖债务滚动的成本。这不是耸人听闻，而是企业真实处境的冷记录。原材料价格阶段性反弹，人工成本稳步走高，国内订单不足，外需难以持续，利息负担居高不下，利润被一点点蚕食。企业在运转，但越运转越累，甚至越运转越亏。PMI 掉到49，为什么是危险信号？10月制造业 PMI 掉到 49.06 个月新低，别被 49.0 看上去还好误导。50等于不扩张也不收缩，低于50等于实体经济在萎缩，而10月本该是旺季，却出现旺季不旺。这不是冷了一点，而是比预期差得多。经济学家原本预计10月至少不会更糟，但现实告诉他们不是更糟，是远超想象的更弱。通胀终于转正。别高兴太早，这是虚火。10月 CPI 同比加 0.2%， 看似通缩压力减轻了，但核心通胀中的上涨有1/4来自金价飙升，不是消费变强，也不是生产提速，而是居民担心风险，不敢持有现金，只敢买黄金避险。一个经济体依靠全球金价上涨来维持通胀数据，这不是复苏，而是警讯。它意味着国内需求本身依旧极度疲弱。为什么今年的刺激政策不灵了？去年降息放水确实短暂拖起了数据，但今年政策开始收回，需求却没有真正恢复。于是企业感觉自己像是被从 ICU 拔掉氧气管的人，去年是靠药物维持生命，今年却要求自己恢复健康，但社会需求并没有强到足以让企业自然复苏，于是利润立刻暴露出真实情况。外需强，但救不了中国经济。今年铁路设备、航运、船舶、航空航天外需都很强劲，但问题是船舶行业再繁荣，也无法解决上千万工人的就业，航空航天再亮眼，也带不动全国中小企业1-2个行业的光鲜，救不了整体制造业的疲弱。中国经济真正的根基在于数十万家中小制造企业，全国几亿产业工人，国内服务业与消费场景。当这些根基疲弱时，外需再强也只是枝叶繁茂，并不能阻止根部腐烂。为什么说10月的利润暴跌是临界点信号？经济衰退有2种，周期性下滑跌了还能上去，结构性衰退跌了就是长期滑落。过去3年数据拼起来看，你会发现房地产需求长期萎缩，地方财政透支严重，制造业利润连续走弱，年轻人消费意愿下降，服务业繁荣度不足，就业市场结构恶化。这不是1次2次的波动，而是结构断裂。而10月利润突然跌下去，就是结构性衰退进入下一个阶段的标志。所谓临界点，就是靠小修小补已经救不回来，靠降息、发券、放水也撑不住，企业和家庭的预期被彻底拉低了。中流砥柱亏得最惨，这是最危险的信号。10月利润下滑最严重的行业包括化工、电子制造、钢铁、汽车零部件、机械设备，这些行业不是边缘部门，而是中国制造业的底盘。当底盘开始松动，连锁反应会向所有行业扩散，
供应链收缩，就业减少，地方财政更紧张，居民收入受损，消费继续下滑，企业更不敢投资，于是经济陷入教科书中最典型的衰退螺旋。8. 真实的危机不是暴雷，而是慢性衰退。暴雷当然可怕，但暴雷至少是瞬间的，而慢性衰退像是一场长期低烧，人看起来没倒下，但身体机能每天都在被消耗。中国现在的状态就是，社会面看似正常，数据却显示持续虚弱，预期在不断下滑，中产阶层逐步消失，年轻人不敢消费，不敢换工作，不敢生孩子，中小企业在慢慢退出市场，这是一种无声的下沉。9. 新的贫困化浪潮可能正在形成，这次的危机不是穷人更穷，而是大量原本勉强稳定的人开始掉队，月薪8000至2万的白领，制造业的技术工人，小微企业主，城市青年，新中产家庭，当利润下滑，就业恶化的时候，每个人都会被影响。未来2年，中国可能面临一次巨大的社会结构重塑。10月数据只是第一声警报，真正的情况可能会在未来几个月全面显现。大量中小制造业停产或退出，就业市场继续降温，地方财政更难支撑公共服务，居民消费继续缩，城市租金进一步下探，房地产库存继续累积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环境已经很难了，那可能只是因为未来的那一部分还没真正到来。结语，真正的挑战不是下滑，而是预期坍塌。中国经济今天的问题不是周期性，不是局部性，也不是暂时性的，而是结构在断裂，信心在坍塌。10月的利润暴跌是一次非常清晰的提醒，中国经济已经走到必须面对深层结构调整的时刻。如果不能从制度、产业、需求结构等角度做出全面变革，那么任何短期刺激都只是延迟问题，而不是解决问题。这才是10月数据最值得被看见的地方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